长期睡不好，不只是会有黑眼圈而已，更会造成神经系统、免疫系统及内分泌的失调。第一大因素有60%是因为感情的烦恼，但因为我没什么好方法可以解决感情的困扰，毕竟你也知道我现在处于一个微妙的状态，所以如果你现在有感情的问题要问我，我建议一律全部都分手。替大家有分享了让自己很好睡的技巧，或许可以试试看，比如说念经啊、看历史课本啊、听阿弟学英文，还有听汤老师的 podcast。嗨，大家今天过得好吗？欢迎来到迪克太太。半夜不用人家叫就会自己起床尿尿，叫醒你的不是梦想，而是睡不着觉。每天都要睡觉，但你真的睡得好吗？今天这个主题也算是我做给 S 小姐听的，毕竟她是我认识的人里面数一数二最擅长失眠的，所以她今天会在镜头后面提问，我就尽量原汁原味的保留了。不过你是因为最近工作压力大失眠的吗？我只是因为单身很寂寞啦。哦，好，那就好。如果你是那种手机电量常常处于20%以下，剩下3%还硬要看 YouTube， 搞到手机完全没电直接关机，长期下来手机的寿命就会受到影响。长期睡不好，不只是会有黑眼圈而已，更会造成神经系统、免疫系统及内分泌的失调。最近我们跟 Hola 再次合作，一起进行了一个有趣的投票。我们在社群上募集失眠经验，共有9644位响应，其中3982人，就是大概41.3%的人跟叶大雄一样没有失眠的困扰，只有一直很想睡的困扰。另外5662人，大概是58.7%的人有失眠的问题。如果你不确定自己到底算不算失眠，可以根据国际睡眠障碍分类第3版的定义，若有入睡困难、睡眠容易中断、过早醒来的症状，每周至少3天，而且维持超过3个月，那就可以定义为失眠。我们整理了大家失眠的原因，截至目前共有4749则回应。我们今天先不讨论因为忧郁、焦虑这些疾病造成的原因，因为这些你需要直接去得到医疗协助。第一大因素有60%是因为感情的烦恼，第二大因素有3%是因为工作紧张，第三大因素有1%是因为环境因素。看来我们的粉丝都还蛮年轻的，感情问题占了大多数，但因为我跟 S 小姐也没什么好方法可以解决感情的困扰，毕竟你也知道我现在处于一个微妙的状态，所以如果你现在有感情的问题要问我，我建议一律全部都分手。大家有感情问题可以去问丹妮表姐，就真的不要再问我了。我们先处理一下自己能控制的范围。工作上大家的2大烦恼，一是被同事排挤，二是工作做不完。关于被同事排挤这一项，我是觉得蛮心疼的。如何建立自己的内在价值，减少外界的人事物对你的影响，你可以看一下我们这系列的情绪影片，也希望可以给你们一些帮助。因为工作造成的痛，除了被排挤的心痛之外，还有头痛、肩膀痛、腰酸背痛、颞颌关节痛。疼痛的改善，我觉得你可以从察觉自己开始。你有在憋气吗？你是不是把自己的身体凹成一个很不自然的形状，然后长期固定在那边呢？你有一直盯着荧幕，大概多久会起来走动一下？你紧张的时候会不自觉的咬紧牙根吗？学着察觉自己的身体在面对压力的时候会有什么反应，之后身体就会变成一个提示自己要放松的讯号。我个人是觉得蛮有趣的。当然选对枕头和床垫，还有睡觉的时候维持脊椎角度也很重要。很多人以为白天的疲劳可以靠晚上睡觉就解决了，但也不是没有人一觉醒来就大落枕痛一天的。你可能习惯侧睡、仰睡、趴睡，但有个最大的原则就是，人的脊椎在睡觉的时候、平躺的时候，要和站着的时候是保持一样的角度。可是我自己去试躺的时候，我看不到自己的脊椎有没有一直线啊，我是不是要真人陪我去啊？你不用真人陪你去，这样会等太久。可是我不是专家，这么多种枕头，我哪知道怎么选？其实一定要去试躺再买。我最近从 Hola 得知科学化选枕头的方式，在这边分享给大家。Hola 跟阳明物理治疗所一起分析了数万个身形和睡眠习惯，有一个选枕头的 SOP， 称为智能选枕。Hola 会先需要知道3点：一，你现在睡的枕头是什么样子；二，你习惯的睡姿是什么；三，你一觉会习惯睡多久。接着会帮你测量肩宽、颈长、颈深，还有要跟枕头贴合颈角的角度。层层筛选之后 Hola 会推荐3款让你试躺。如果没有办法去，你可以去 Hola Line 的关账，有1对1的服务，可以索取测量工具，让你在家就可以测量角度，其实不用别人陪你，是个非常单身友善的服务。不过选枕头也会跟选床垫的软硬度有关，去之前记得要做好功课哦。可是那万一我连床垫都有问题怎么办？你现在的床是怎么选的？我就要看网络评价啊，如果预算也差不多，我就给它买下去。可是你知道网络开箱文写的那个人跟你的身材习惯可能跟你不太相同，所以还是回到刚刚那句话，人的脊椎平躺的时候要和你站着的角度保持一样，你睡觉的时候才不会觉得压力大。所以你可以先回去躺你现在的床，如果你平躺下来发现骨盆、肩膀的压力有点大，腰部是悬空的，那是床垫对你来说可能就太硬了。那另一种
种状况是你刚开始躺下来的时候，就会像你刚开始恋爱一样，整个人陷进去，身体没有被支撑，睡醒的时候腰酸背痛，这床垫对你来说就太软了。那睡眠定制可以解决另外一个投稿者的问题吗？就是说睡觉温度调不拢的那一个。好，那我们进入下一个失眠因素。有一个投稿者他自己提到自己失眠是因为自己很怕冷，但另外一半很怕热，所以冷气的温度调不拢。如果你肯为了睡觉放弃抱着睡的浪漫，其实你可以借由挑选棉被来解决。有个日本研究指出，理想的被窝温度是33正负1度，湿度是50度正负5度。你可能不能掌握冷气温度，但是你可以至少掌握你被窝的温度。我跟我前男友也是这样我都盖很厚的被，可是还是很冷一件很轻的蚕丝被可能比一件很厚的被更保暖。有一个更具体的衡量标准叫做 CLO 值，值越高表示越保暖。这是一个全天下阿嬷都应该要参考一下的概念。Hola 的棉被有送检测，所以每一条棉被都有自己的 CLO 值。阿嬷不需要再用手感测量体温，你也不需要靠手感来测量这一条棉被到底够不够保暖。相信 CLO 值就像阿嬷需要相信体温计一样，是一个很进步的观念。另外还有2个环境因素的失眠，比如说一个是住在大马路旁边很吵啦，深夜的窗外面还是很亮啊，还有养猫。猫奴基本上是个不治之症，我们这边除了深表遗憾之外就先不做讨论了。不过窗外很亮的确会影响到睡眠品质，这就要说到调节睡眠的2大系统 Process C 还有 Process S。 Process C 是昼夜节律系统，主要透过视网膜捕捉外在光源、神经讯号传给体内的中央时钟视交叉上核，它会侦测昼夜并与其同步，进而控制松果体分泌褪黑激素 melatonin 来控制你的生理时钟。有一个实验让一个没有规律睡眠习惯的人在睡觉的时候把窗帘拉起来睡在暗房里面，结果那个人可以一路睡到中午甚至天黑，所以真的建议房间可以装一个遮光帘。那如果我去那种永昼永夜的国家那里的人会睡不着或是一直睡吗？不会，因为除了 Process C 之外，我们还有另外一个 Process S 生理恒定系统。就想象我们清醒跟睡眠的时候就像是一颗气球，你在醒的时候我们把气吹进去，气球本身的张力就是我们积欠的睡眠债，吹越多气内聚力就越大。 Process S 在达到最高的时候你就会很想睡觉，那比较低的时候就会让你是触发清醒的感觉，所以你不需要担心这个问题。顺道一提，大家有分享了让自己很好睡的技巧，像是增加白天的运动量、冥想、用薰衣草精油、听舒缓音乐、放白噪音、下午4点之后不喝咖啡，我觉得都是一些不错的方法。那也有看到一些比较偏门的，或许可以试试看，比如说念经啊、看历史课本啊、听阿弟学英文，还有听汤老师的 podcast， 还有什么数羊、喝牛奶、喝酒。数羊的效果真的是好像不大，越数越清醒。喝牛奶只是让人可能容易起来尿尿，如果喝太多的话。但提醒大家绝对不需要尝试的就是喝酒助眠，因为之前影片有提到，这或许可以让你睡着，但就会让你睡得很浅，睡得很差。还有一些偏方啊，像是一直比赞帮助入睡，在床头摆洋葱，大哭一场让自己缺氧，反向操作告诉自己现在要熬夜，闭上眼睛斗鸡眼或翻白眼，就真的都不需要尝试。那有什么客观的指标让我知道我的睡眠有没有改善吗？你可以透过 Bicey 等人在1989年发表的 The Pittsburgh Sleep Quality Index 匹兹堡睡眠量表，评估一下自己的睡眠状况，内容涵盖了7个面向，我们会放在资讯栏里面。那像是打呼啊、说梦话或梦游，其实我也不知道有没有，那要怎么办？量表里面有一个枕边人室友题，可以请他们写，如果发现疑似睡眠呼吸中止症、不宁腿症候群或其他潜在的睡眠问题，就要赶快去看医生哦。可是我又没有枕边人。好，那今天就这样啦，希望有帮大家解决到问题。如果还是不知道怎么办，希望大家可以去 Hola 做智能选枕，挑到适合的枕头棉被，让你一夜好眠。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帮我按赞、留言、分享。如果还没订阅的话，请帮我订阅一下哦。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见。戴戴，我可以先睡一下再继续工作吗？哇，主管你这次待我不薄，我会好好工作的。哇，这里超轻哎，好舒服哦，好舒服。而且你知道怎样吗？你知道这个枕头上面有画虚线吗？那枕头是谁的？Hola的，它就像是一个睡眠的孔子一样，教我怎么睡觉。谢谢师尊教诲，谢谢。还是我们还会有厚一点的棉被？办公室会有这么齐全的寝具吗？换后背，换后背，大家记得赶快帮自己的床换季哦。这个被它虽然厚，可是它完全不重，但是它的包覆感好强哦。我现在好像被男朋友抱在怀里一样，天